瘦子 Eso， 很荣幸有机会和您一起代言 Uber Eats。今天不巧有工作在身，不能跟 S 姐一起同台，在此送上我们的心意。第一次跟瘦子在这个荧幕当中有这样的对第一次合作，感觉怎么样？我一第一次接到这个工作的时候，我就说跟瘦子，然后其他的人说瘦子，然后就这样，对，旁边就出现一堆花痴说李小姐，什么时候拍？什么时候拍？我要去探班。连那个十年前的经纪人，现在就是你知道，跟我就是很不熟了，维持友好的关系，但是就是他就靠他过他生活，过了我的生活，是他都坚持说那一天我一定要去探班。是，可他不是结婚生子了吗？但是女人就是还是有犯花痴啊，对，视觉上的感受，尤其是瘦子又对我出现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那天就现场真的触摸了很多不知道是谁的女性。对，想说哎，结果我们是男性摄影师的后面那个他的亲朋好友。对，可是瘦子本身他的工作人员应该也都很爱他，是，就是他瘦子到哪，然后就有一个圆圈圈，就是这样一直这样跟随着他，就是感觉他好像是在防范我，对不对？他们好像以为我会随时，然后你就拨开，然后冲过去怎样？就有一个，因为瘦子不是最后拿那个水淋自己嘛，是，然后因为那毕竟不可能一次就 OK 嘛，然后他淋完一次之后，他有一个是笑场，对，然后他说导演这个很可爱，又帅，但是又笑场又可爱，我说观那个粉丝会很喜欢他，然后每一次一淋完。他的 T 恤就立刻湿掉，然后那个工作人员都是女生，对，化妆师、发型师什么那些，就立刻拿毛巾过来这样，就这样的擦干嘛。然后我看在旁边真的看不下去，我就说，你们是很喜欢着凉是不是？是，我说你们应该正确的擦法是要把他的 T 恤拉开，把毛巾塞进 去，对，我就是把他的身体擦干，你们那些那猛压啊，对呀、干嘛？我一讲完这个话，他们就这样。以为我要过去等塞，我就说我没有要，我说因为我是妈妈，我女儿如果是淋雨的话，我一定先擦。对呀、对啊，我说我是把她当 baby 来吃。他们说哦，才放心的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里面有一些备注，我帮你拿麦克风，帮我们看一下是你点的还是谁帮你贴心送来的，好吗？啊，好贴心哦，是瘦子姐特别帮你不会一起来的。然后他瘦子姐的亲爱的 S 姐，我是瘦子 Eso， 很荣幸有机会和您一起代言 Uber Eats。今天不巧有工作在身，不能跟 S 姐一起同台，在此送上我的心意，我爱你。我爱你没有，他是说你。我不讲，大家就会觉得说、OK， 我爱你，要再讲起来啊。不能在此送上我的心意 ，I love you。是啊。其实我在结婚之前就认识，真的，但是我现在已经结婚了，而且我老婆还不幸的怀孕，很开心的让她怀孕，没事没事，对，很美，也是祝福他们啦。哇，好感动，很贴心。对呀，他这边特别送上这个，你觉得感觉怎么样？我觉得非常贴心，因为其实瘦子当时说要帮我缠那个全集的那个套那个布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是一个非常贴心的男生。对呀、而且他开口闭口就是在聊他老婆，还有他多么爱小孩。我觉得他是很除了帅之外，除了会表演之外，是一个很爱家的男人。是，而且你看你跟瘦子合作，他一定非常的敬重你。他刚开头是敬爱的小 S 姐，然后中间还很高，很荣幸跟您。对，你是有让他多害怕？我不知道，我就是一直表现出很亲切的感觉，可是可能他们是不是把我当成就是演艺圈的前辈，就是跟美凤姐差不多，小燕姐对对对，同期出道的艺人，对，现在您敬爱的 对。但是我们还是很希望看到嘻哈男神跟国际巨星一起同台，他不会神秘嘉宾吧？我还是我愿意，你知道人家 Uber 一直吃的用的就这样点，我们要不要点一个瘦子来现场？欢迎瘦子。等人心立牌，哎，怎么讲这种话？人心立牌是真的是一比一，请这个国际巨星小 S 跟瘦子一起来拍个合照哦。最左边的媒体朋友这里，小 S 很贴心哦，还是要帮那个瘦子面上挡一下。啊，好服哦，现在瘦子的那个地方也很痒。好，感受他的心跳。姐要不要讲一下怎么样狂点美食还可以那么瘦啊？其实我是腿非常细，所以你们都觉得我很瘦，对，但其实如果裸体的话还是有一些那个小小的赘肉，还是需要那个再稍微多那个注意一下，所以我最近是还在持续的，不能说减肥，就是控制饮食。
和酒精当中。那这次跟瘦子合拍广告啊，你觉得他身材怎么样？完美。因为我就问他说，因为他脸就是非常崩，所以我就压力很大，所以我前一天就真的很乖，完全就是吃不，就是最后一餐是不吃的，然后也是滴酒不沾，然后我想说不能输给瘦子，因为就是不能太像，好像姐姐，像姐姐 OK， 但不要像阿姨。就问他说，哎，你为什么状态 always 这么好？他说他工作前一天是可以完全不吃东西。然后他说也不喝酒，然后他还会，因为我们拍摄时间非常早，是早上七点要到一个很远的地方，他5点就起来跳绳。我想说哇塞，比女明星还拼。所以我想说他会那么帅，是真的，他很敬业。我觉得他应该是有觉得说，哎，我怎么人那么好，然后就很好聊，然后长得漂亮，对啊，个性又好，对。因为我本来想说瘦子应该是一个就是很难聊的人吧，就是虽然帅归帅，然后有礼貌，但在场面会不会就是很尴尬？就没想到我跟他一聊，就是两个人话匣子关不了，哎，就是聊家庭、聊小孩、聊他有多爱他老婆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，就是聊得非常来。所以他跟你讨论老婆、爸爸经这样子。他就是说他非常爱小孩，他我在跟你讲，太让他的那个隐私会不好啊。反正他就说他真的很爱小孩就对了。那你之前有传授他一些妈妈的，因为毕竟你有三位女儿。我就跟他 complain 说，我现在女儿就是都很缠我，然后就是一回家他们就是三个要同时跟我分享事情，然后我就说好累什么之类的，然后他就说，哈，你现在讲的这种画面还有这种生活就是他梦寐以求的，他希望他就是一回到家，他的小孩就立刻就爸爸冲过去紧紧抱着他。他说他如果小孩爱他，就是比较爱妈妈，比较不爱他，说他会很有失落感。我就有吓到说，哇，这么酷又这么帅的男生，竟然会那个爱小孩爱成这样。像是戴莉莉出席就是口红发布会，媒体的口碑跟粉丝口碑非常好，就是往后还会再带她出来跟大家见面吗？就是因为上次带二女儿出来口碑实在太好了，就说她的美貌跟气质碾压母亲，所以我接下来我应该就会封锁她的演艺之路吧。是吗？老大跟老三会不会有点吃味，就大家都说二女儿漂亮这样？老大还好，老大是活在一个，他现在还在睡觉要抱着北极熊，那幼稚的一个可爱的青春期的女孩，所以她没有在乎这个。然后老三是她自我满意度已经膨胀到我不知道怎么样，哎，就是他看到我的时候，我也会担心说老三会不会吃味，就是姐姐广受讨论啊，然后都说他好美什么的。我说宝贝，就是你有看到姐姐的新闻吗？他说有啊，拜托，她有化妆好不好？我不化妆就很漂亮，你也知道我是女王。然后我想说 OK， 他应该是没有受到伤害。